一会儿又怎么急了。大俊我觉得会跟村长胡来，你知道，什么都会说，不说到正点儿。对，那问一下，喜不喜欢爸爸？喜欢。再问一遍，是不是喜欢爸爸？超级喜欢。孩子啊，欣慰啊。为什么那么喜欢爸爸？就喜欢。最喜欢爸爸哪一点？抽烟。为什么他抽烟你还喜欢他？抽烟的时候不喜欢，不抽烟的时候喜欢。那能不能告诉村长一下关于你爸爸的一个秘密？爸爸没有秘密。爸爸什么秘密都没有吗？对，我把爸爸的烟和打火机还有烟灰缸全藏起来了。好，因为他经常买烟然后抽，对身体不好，有害健康。哦，就会生病是吧？嗯。如果他生病了，那你还愿意养着他吗？还愿意。爸爸，我不让爸爸抽烟，他还抽。不听你话了，那你还愿意管他吗？还愿意。啊，你真的是个好孩子吗？小看孩子了吧？他只是不想表露。你还想让人家怎么懂事啊？刚一个不到六岁的孩子，这小子那个地儿把我说感动了。这一下子跟以往的接触完全不一样。哎，他们确实不把爸爸拖下来擦擦眼泪。去，哎，我这汗。